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怎么回事？都到315号房间来。你们都没事吧？你看得见我吗？这幻觉太狠了。其实我们刚进天灵楼的时候，就已经中招了。啊？只要有风，这些青铜片就会一直保持震动。白天由于人很多，声音很嘈杂，所以我们听不见。但是到了晚上，这些声音就会变得很明显，让听到的人产生幻觉。都是你这叫花二叔干的。这些青铜片跟贾壳子他们从冶炼室里拿出来的是一样的。二叔他们一定研究出了一些用法。没有任何线索。那有个计划，是小哥留给我们的，它是休止的意思。我觉得他是想提醒我们，这个315号房间其实就是一个陷阱。通过我对二叔的了解，我觉得这一层楼啊，就是他布下的一个假目标，吸引所有人到这来勘察，其实什么线索都没有。这样吧，你们先回房间休息整顿一下，我把这些青铜片挂过去，我们随时保持联系。嗯。走。哎，对不起啊。干什么？我要洗澡。你洗你的澡呀？说脱就脱呀！走了。哎。快点儿！
跟阿宁什么关系？别叫我姐的名字，你不配。你是阿宁的弟弟，这条命你早就该还给他了。姐，我好想你啊！姐，我好累，但是我会替你报仇的。原来你是因为这个原因才接近我的。3月，我是真的喜欢你，但是你却欺骗我。我最恨的就是欺骗我的男人。你干嘛去了？等你一个晚上。我去了趟3楼。3楼你也敢去啊？不是说闹鬼吗？怎么着？看到什么了？没什么。唉，老焦刚才找不到你，发了一通火。他们已经出发了。哎，他们好像把冶炼室里的青铜片都给搬回来了。这个焦老板是不是也在找二叔他们呀？我怀疑那个奸细一直在关注我们，已经知道我们到这儿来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你说这奸细到底想干嘛呀？没想明白，引我们入毒气室，却没有杀我们。那下一步，他应该直接把我们卖给焦老板啊，为什么没卖呢？他下一步准备下什么棋呢？谢谢老板。又要下雨了。你说这些青铜片怎么到处都有啊？焦老板把他们搬回来也是听雷吗？你手机响了吗？我看看。没有。那什么针呢？
雷声收集器。雷声收集器，给下边的人听着。焦老板，看样子旅馆也是第一次碰到这样的事情。我打听了好几个人，都不晓得是啥子原因。老焦，我这全身都湿透了，我都冻死了。怎么什么时候走啊？找几个脑子好的跟我好好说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当时我们正在研究青铜片，那个震动是从青铜片开始的，很快就传导在整个天宁楼。 所以这个声音肯定跟青铜片有关系，但具体是啥子原因，可能还需要花点时间来确认。不用确认了，把所有青铜片浸在油里，入口就在楼里。告我命，把所有人都请走。明白。 这雨不知道下到什么时候，别着凉了。谢谢。别担心了，雷声已经停了，大部分人也都回去了。估计里面的怪声也没了。过一会儿咱们也该回去了。我倒不是担心那怪声，小三爷出去那么久了还没回来。放心吧，没事的。 没事吧？没事吧？你怎么样？没事吧？下面应该有很深、很大的空腔。我明白了。下次再不听我的，我就不管你了。 别呀！你要不管我，我怎么办呀？但是你做个药，你也太抠门了吧？啊，说药效2个小时就2个小时，1分钟都不带送的呀！再晚几分钟，你命都没了，还嘴硬。你丫干嘛吃的呀？你干什么行那你来吃的？谁是医生？你来。咱俩谁是医生？你来。你的病人就这样了，你直不能在这站着你就抱怨，你抱怨什么呢？这是你的职责，你知道吗？还有你。 你啊，我也有责任，天真，你能不能别这么吓唬人了，行吗？你要是再这样，我跟你说，我饶不了你，傻逼我跳。最后一次，最后一次，行吧？
那个，出去有什么新发现吗？我手机呢？这儿。拍照片去了。天林楼，你倒过来看看。哎，看着有点眼熟啊。杨大广藏宝洞里那钟，也是听雷的。估计这里和南海王地宫、气象站，还有11仓的地形结构都是一样的。这里应该也是南海王修建的听雷地之一，所以说这个楼才是关键。所以声音才，啊？杨家藏宝洞上面那口大钟，是用来收集雷声，然后传导到棺材下面的空腔里，和青铜片产生共鸣，从而翻译雷声。现在这个天林楼，就相当于那口大钟，用来收集雷声，传入地下。因为壳子听出来了，听出来这个地下面还有很大的空间，说明吼泉的入口根本就不在什么树林里，就在这楼里。所以说，这天林楼既是一听雷装置，也是通向雷城的入口。没想到我们已经离雷城这么近了。现在的关键就是入口的具体位置。可是我们已经非常仔细地搜查过天林楼的1层了，并没有发现可以存在入口的空间啊。这个问题我也想了很久。二叔他们自从到这儿来之后，就突然凭空消失了，没有任何的踪影。上次跟我们视频通话是在吼泉里，吼泉是进入雷城的必经之路。那如果入口真的就在天林楼里的话，那为什么我们到现在都找不到任何一点关于入口的线索呢？人都进了吼泉了，二叔把通道藏起来了。对，哥哥，你耳朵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就是耳膜破了一点儿。耳膜破了再用会聋的，聋了对我来说可能未必是坏事儿。对我们来说是坏事。这话你说怎么听着那么丧？如果你想要找到入口的话，除非你们让我进入到每一个房间，我可以听见天林楼里所有人的声音，但是我没有办法精确地告诉你们他在哪儿。我不是刘丧，刘丧这个人我早有耳闻，他的耳朵除了听得远以外，还可以根据声音的频率和波段构建出结构，我做不到他那么精准。这下麻烦了，你也只能这样了。我们只能一个一个房间去排查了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那个奸细应该趁乱从火泉里面跑出来了，混在人群当中。我不管他的目的是什么，现在他的计划一定已经展开了。小三爷，焦老板的人已经开始劝退其他的住客了，开价开得非常高，有的人明天就搬走了，而且现在正在一间一间排查，我估计他们也想找到入口的位置。怎么办？开门！开门！高价换房间了啊！现在这楼啊，被焦老板包下了，离开这里每个人都有补贴。开门！开门啊！怎么了？里头好像没人，可能是间空房。接下来，晚一点再查一遍。好。没事吧？喝点水吧。没事，别做了。不行，不能再等了。如果等到明天，住客全部都搬走了，我们就没有办法自由行动了。所以今天晚上，我们必须要马上找到吼泉的入口。1楼可以，2楼怎么办？我有办法。过几个小时就应该。着等什么呢？各司其职啊！看好了。
除了我们自己人的房间，所有外人的房间都已经被清空了。但是还有8间房没人打开。哎呀，继续敲。哥，你在东方彻点，门撬开都可以，必须把所有人都清理得干干净净的，好吧？好。菜马上好，你先坐着啊。老香哈。又是你！哎，兄弟，你住哪个房间了？啊？你是我的心，你是我的肝，你是不是住在213？我是住在231。不是，哎，我看你真的非常严肃，怎么称呼？这都看不出来？我看不出来。眼够拙的呀！我见过你吗？你死了管老子求下干！够了，你三个！哎呦，就这酒量，别喝呀，喝一杯就大了。哎，我这，哎，得，我给你送回去吧。哎。孙子敢装死骗子，好好吓他！救命！救命！叫！不叫不叫！你们还真的杀过来了，胖胖，对不起啊，我晓得我之前骗了你，是我不对。不是，你们这么多人住在我房间也不现实吗？装死装得够像的呀！然后现在就给我装着身体不舒服，而且特别饿，把吃的饭菜都叫到这屋里来，点好的，听见没？不如这样好不好？我去给焦老板说一声，这次他花了大价钱请我来嘞，他人很大方嘞。反正大家的目的都是一样的，我们可以合作嘛。放你个红顶屁！你小子是不是闲得想玩天中楼等级了？不是，你要敢把我们给暴露出去，我拿小车给你拴着，就从这窗户给你扔下去，我们就坐着猜正反面。不是，我跟你商量过，你不要。哎呀，信不信我给你裁了？胖胖。小三爷，开始放烟花了。这个好看啊！这个，哇！去吧，把这些酒都拿着。
错啊！哎呦！各位，烟花配美酒，这是我们焦老板特意让我给各位送的好酒。你们焦老板可真会来事儿啊，没看出来啊！给我好好谢谢你们焦老板啊！谢谢焦老板，不打扰了。23、24不是。老板给送一些酒尝一下。哎，焦老板送了些酒，2瓶 XO， 接了，没事儿。小三爷，烟花表演结束了。小白，你赶紧接着去放。注意安全啊。老板让我送些酒过来。回声是在这个方向消失不见的，而最有可能存在空间的位置就是这个方向。208号房间是吧？对。208房间，那个是姜子帅的房间。嘿，红红啊，姜子子。现在已经敲了3个房间了，还剩5间没有敲开。我预计啊，再2个小时，所有人都可以清空了。咱们自己人的房间也要查一遍。哎，怎么还藏着他呢？哎，怎么对自己这么不负责任啊？我不抽，我这是给红红准备的。不是吧？那怎么办？我还有别的办法吗？完了！祖传秘方，一针见效。可上次那头牛就没缓过来啊！牛能跟红红比吗？开什么玩笑呢？好自为之吧。针管。哎，别急，我再给你加点料。还加料啊？我觉得这劲儿啊，是有点小。这个可不是一般的料。霍道夫，你是个医生，你怎么？你们也太看得起红红了。天真，你想好了吗？胖子，为了大局，总是要有些人做出牺牲的。我也于心不忍啊。哎，哎呦，红红，我们还是走一下正常方式。我帮你消消毒。你别动，待会儿给你打歪了怎么办？你要是听我的话呢，20分钟之后给你解药；你要是不听我的，你就死囚了。哦，对了，你待会儿要是全身发抖的话，那属于正常的中毒反应，你不要紧张。来吧。
样，红红？上劲儿了吗？我们聊聊吧。吃饭了。走开。不是，傅协在我房间头。老焦让你来试探我的吧？不是，真的是傅协叫我来的。你想干什么？你不是一直想让我死吗？你们现在怎么弄，我就必须得走。我走了之后，你可能就没机会杀我。所以你想让我帮你留在这儿？我想跟你聊聊。聊什么？聊聊你姐姐，有一些当年的事情，想跟你分享一下。你不许回忆他！他在你房间。他上来了，解药呢？解药什么时候给我？好了，大伯，吴邪，你太幼稚了。